欢迎收看本期的视频。这是一款苹果的小音箱 HomePod Mini， 比 HomePod 呢小很多。可以看到它的线被宠物咬断了，断得很整齐。它这个线呢是和音箱是不能分开的啊，如果能分开的话，直接换一根线就可以了。但是这个线呢是直接固定在这个音箱上面，所以的话我们必须把这个线给接上。还有一种维修方案呢，就是把这个音响给打开，重新换一根新的线。这样的话操作比较费时，也比较费精力啊，所以没必要。我们在显微镜下面看一下它有几根线芯。好，1根、2根、3根、4根、5根、6根、7根，带地线的话是总共8根。我们只需要把这8根线给接起来，这个音箱呢就复活了。两种接法，一种是阶梯式，那样会导致接口非常的长；另外一种呢是平整的接，但是呢接头会非常的大，因为它是8根线，你要套热缩管绝缘的话，会导致整个接头非常的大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来新创一种接法，既做到接口非常的小，第二也做到非常的美观。那接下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是如何去接这样的接头。我们需要准备一个外壳，这种外壳接好之后呢，正好把它给套进去，当然里面要打上 AB 胶，起到固定的作用以及绝缘的作用。好了，这个接头呢怎么接呢？我们需要准备一个 PCB 小板，这种双面的 PCB 小板啊，上面有一个附铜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在显微镜下面来具体操作一下。这个小板我们取什么长度比较合适呢？正好是可以放进外壳里面。总共是8根线，一面4根。那么我们只需要在上面隔离出4块就行了。首先在中间先画一道横线啊，然后在两边的中间再画一道线，把上面的铜皮给切成一道沟，让4个独立的小板、独立的焊点进行绝缘。另一面呢，同样如此。刮去绝缘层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开始焊接了啊。一面焊4根线，两面总共焊8根线，2根线呢进行对接，按照颜色顺序重新焊接好。这个接头呢已经焊接好了，它是可以完整的穿到这个外壳里面，可以看到已经进去了。外壳呢多大？跟这个插头的外壳是一样的，因为我的外壳呢跟苹果的尺寸是一样的。好，我们先插入这个电流表来测试一下，如果没问题呢，给它加一个抗拉环啊，加2个抗拉环，一边一个，同样放入 AB 胶进行固化。固化好之后呢，在外面穿一个热缩管来进行保护一下，同样提升美观度啊。好，可以看到这个灯呢在转圈，就说明这个音箱已经在启动了啊。因为这个音箱不是我的，所以呢没办法使用的。只要亮灯呢，就说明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可以按一下的话是有反应的啊，可以听到它的声音。好，可以听到声音啊。因为这个音箱不是我的，所以呢没办法连到我这边的互联网，所以就没有使用 Siri 这个功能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给它加入抗拉环。好的，这个热缩管呢已经包好了，可以看到两边呢尺寸是一样的，长度是一样的，看上去可能要好看一点。好，这个音箱呢就已经接好了，接好之后呢，我们再试一下，看可不可以进行一个工作啊。好，这个线其实回家之后呢，插在书桌上啊，稍微往下面去一点是看不到的这个接头。好，我们来试一下啊，翻个面啊。好，没问题的啊，可以开启9伏的电压，看这个工作灯是亮不亮的啊。好，已经转圈了啊，说明这个音箱呢就已经修好了，可以回去交给粉丝了啊。好，感谢您收看本期的视频，下次节目我们再见，拜拜。